各位兄弟平安，咱今仔日要来看一段的圣经，伫路加福音15章第1节到第7节。路加福音15章第1节到第7节。今仔是7月21，咱拜三的时间，希望上帝帮助咱，互咱逐工会当持守伫主的话内面。路加福音15章第1节到第7节，咱今仔所看的圣经伫即个所在。路加福音15章第1节到第7节，若有，请咱大家来掀开圣经来读；若无，请咱大家来听牧师伫遮来讲即段圣经。路加福音15章第1节到第7节，正抽象的甲歹人伫就近耶稣来听伊，法利赛人甲经学士拗拗念讲，即个人接纳歹人，煞甲因食。耶稣说即个譬如对因讲：恁中间啥物人有100只羊仔，失落一只，欠无煞放99只伫山内去找所失落，到得着吗？已经找着，就欢喜派伫伊经架头，到厝就自接伊的朋友到厝边，甲因讲。就甲我欢喜，因为所失落的羊我已经找着。我甲恁讲，歹人中有一人反悔，就伫天灵也要安尼为着伊欢喜，比为着99个义人毋免反悔的搁较欢喜。愿主帮助咱，会当来了解甲明白主的话。今仔日咱所看的即段圣经是路加福音的内面，伊其实有3段的所在是咧讲共款相像的譬如。伫即个所在，咱看到即个失去羊仔的譬如，到后壁咱所会当看见就是失去银的譬如，到伫后尾的时，咱就看到是浪子的譬如。所以咱就来看见讲，耶稣时常用一寡的譬如，也是用一寡的故事来互咱的正兄弟姊妹通知影真深的上帝的道理。总是伫今仔日咱所看这100只羊仔失去一只，欠彩毋是干那伫路加福音内面有即段圣经，伫马太福音内面嘛有即段圣经。总是咱若看伫顶下文的所在，顶面甲下面，咱就知影讲，其实耶稣讲即段的譬如，讲即段故事是有伊的意义的。当遮抽象的甲歹人咧就近耶稣的时，耶稣时常甲遮个抽象的、甲遮个人认为做歹人的，也是有较特别的行业的遮个人，因伫遐咧就近的时，有真侪宗教人士，有真侪人欠彩会去拗念来问耶稣讲：为什么你爱牵遮个人来做伙？遮个人毋是社会所会使接纳的，遮个人毋是遮正当的人，因所爱要去接触的。咱最近定时常讲到人甲人的连结，真侪人无爱甲即款的人、甲抽象的人、甲即个歹人，人看做是即个无好的行业的人来相做伙。总是耶稣讲到即个譬如，甲后壁即个失去银仔的譬如，甲后壁即个浪子的譬如，伊有伊的用意。伫最后即个所在第7节的所在，伊就讲：我甲恁讲，歹人中有一人反悔，就伫天灵也要安尼为着伊来欢喜，比为着99个义人无反悔的搁较欢喜。亲爱兄弟姊妹，有真侪人认为家己是好人，有真侪人认为家己是无犯错的，伊无亲像遮个歹人共款，伊无亲像即个抽象的人共款，去使人的花，敢若亲像去欺负人的，所以伊认为家己是好人。所以伫耶稣讲到即段譬如的时，即个故事的时，遮人敢若亲像是毋免反悔的人，因为因感觉因家己是真好。总是主，互咱来看见一件代志是，主上帝的疼是疼伫咱知影咱是有一个有罪的人，欠彩咱感觉家己无力通好去反悔，无法度通好去改变的时，主要帮助咱，互咱会当有气力通好来去反悔。遮个抽象的人，遮个歹人，对即个社会来讲，对因当时的社会来讲，欠彩是无需要的，是较边边仔的人，甚至是即个社会真无爱的人，总是主看顾伫遮个人。所以伊讲，若有一个人悔改，欠彩比有99个义人毋免悔改的义人搁较欢喜。
亲爱兄弟姊妹，当然毋是讲叫咱爱做歹人，敢若亲像咱爱去欺负人，才来得到上帝恩典，并毋是安尼。咱着知伫迄当时的背景的内面，有真侪人去排斥其他的人，甚至去认为讲其他的人拢是歹，敢若我家己是好的。总是耶稣用即段的故事，互咱着知，主上帝疼惜每一个人，甚至是咱所看无好的人，主也来疼。所以，望上帝来帮助咱，互咱会当来学习。今仔日咱所看即段经文，毋是咱家己感觉我比人较好，毋是我比人较毋免得去悔改。咱伫信主的人来讲，每一个人咱拢是罪人，拢需要上帝恩典。所以，望上帝来帮助咱，欠彩有罪的人来到咱的当中，咱犹原接纳，因为教会是接纳有罪的人。望上帝来帮助，平安。